老板们降价了，卷不动了。13型的小挖机5880就可以给你包邮送到家。前方挖墩40公分的挖墩，采用的是一个一体铸造成型的大小臂，是一个没有任何焊点的大小臂。给你采用的是一个上置的油缸，更有效的保护了油缸。整机的宽度呢，在一个93公分。现在明盘只需要5880，就可以给你包邮送到家。需要老板评论区打出我想要，我会一一联系你。